共的信息。上帝国的计划到位。主所听的听说，愿你平安。平安。教会之前咱捌讲过，教会指的是啥物？敢是建筑物？是哦。教会指的是啥物？就是咱每一个人，是你，是我。但是教会更较重要的，指的不只是咱每一个坐伫遮人，伊更加重要，伊是表明即阵是啥物款的人？是军队主的人。初代教会，教会即个名是表明说，即群人是真正信主的，佮愿意为着主来死的人。你若无为为着主来死，你就毋是基督徒，你连自己嘛袂称做是教会。所以教会是一个活，就咱是活，是一个行动力的，是一个有见证，是一个会改变。所以咱看见咱拄仔圣歌里改变。有吼，虽讲是毋捌拄着，像我看到只有徛伫遐讲话，伊感觉怪怪，但是伊互咱做伙来学习上帝。所以感觉讲，嘛袂歹呢。原来我嘛是一个主哦，原来为头到尾我毋是坐咧听就好啊，我毋是来听道理的，我嘛是三甲来学习的。上帝其实咧提醒咱一件代志。咱虽然讲有圣歌对一只咧学习，无输一只咧讲道，但是咱的心敢有缀咧敬，咱的心敢有缀咧敬拜。开头到尾咱拢毋是负责来坐，咱是安怎共同来敬拜。虽讲有分工，学师无共款，但是咱拢是共款咧敬拜咱的主。所以教会是活。是甘心的，亲像诗歌所讲，咱拢是兄弟姊妹。所以教会是彼此来相祝福，通过共同领受、恩典的分享、听的补助，互咱用即个心来得到上帝所赏赐的福气。为什么要有教会？初代信徒无所在去，为什么要有教会？就是为着要完成上帝国的计划。咱拢知，上帝计划就是为着要互人活倒转来归于伊。为什么人爱活倒转？就是因为人参像龙主共款，捌行毋着路啦，所以才活倒转啊，无咱就要活转来。你若毋捌迷失过，为什么就要活倒转过来？你若无行着路，做毋着代志，咱就要悔改。所以上帝国个计划通过教会第一步，就是要帮助咱活倒转来归于上帝。要归于上帝，是因为咱捌失落。当上帝创造世界、创造万物、创造人，上帝拢讲啥物？是水阁好。迄个水毋是咱所看物件水水啊，包装甲水水好看，尔，毋是哦。上帝讲的水是啥物？会当显明伊的阳光出来哦。看到你，就是我上帝代表。伫你的身躯顶有我的阳光，是别人无的。所以每一个受上帝创造的物，特别是人，有上帝阳光的款式。上帝讲这是好。这是水，毋嘛恁有我的阳光，恁搁我的神伫恁的内面，所以恁有智慧会当分辨好甲好，好甲歹，也有智慧会当听出上帝所交代咱管理世界的职责。但是咱拢知，人为的差别，就互咱看做这是毋是无啥物大代志，啊，着小看尔，只是安怎用心来渺渺想要做上帝。想讲我来参上帝技巧，知要偌好。因为安尼人食上帝所禁止痛苦。人因为蛇会使用犯罪得罪上帝。为什么阿当会犯罪？
真侪时阵，咱讲伊是出于骄傲自高，想要做上帝，才会去食。但是有啥物人会感觉伊比上帝搁较差？其实是出于啥物？伊对家己的认还无够。若上帝创造伊，有上帝阳光，有上帝圣神，上帝当做，伊敢袂当做？上帝互伊有权通治理伊所创造的万物，伊敢无权通来管理？所以阿当其实是无魔鬼骗。上帝囝有上帝的权，那安尼有啥物就爱去做上帝？咱是基督徒，有主的应，有主的伴命，主嘛应允咱信伊的，要做比伊搁较大的事，搁较大的生业，搁较大的拯救。那安尼，为啥物反倒转咱感觉咱做袂了？咱感觉咱无法度？嘛是共款，你的心知影，你的气力也是知影。你的心若无够业，就无法度帮助你行出这个生命的技术。你的心若软弱的，你就无法度行出上帝应允互你的祝福，甚至你的心也将做你的担当，互你排较真忝。因为爱联络人的失落。公义的上帝无法度亲自来拯救人，因为公义的上帝只有带来审判，只有生甲死。所以上帝互耶稣到即个世间，做着亲像即个土共款，互即个土地离开，人甲上帝三分别。人无法度挖向上帝，因为上帝是伊审判的上帝。人的罪，互人甲上帝隔断。人的罪也互人立伫黑暗的中间，无法度来脱离罪，亲近上帝。所以上头耶稣到即个世间，总是当耶稣来时，耶稣讲啥物？恁着信我，才会得着天。恁着信我，恁才会得着天。你安怎称做是信主？你到认捌你家己。阿公因为自信，人嘛因为自信，无够业，亏欠上帝阳光，犯罪，无法度得到上帝祝福。你讲你信主，总是你较有认捌你家己。信主的第一步就是要真实来认捌你家己。你若无法度认捌你家己，你若无法度踏入应允的勇气来行往头前的路。咱若看即个图片内面，是地界敢是土地？是哦。所以你要踏出你的第一步，就是要踏入你的信的原点，你才有法度经过主耶稣到伫另外上一名上帝遐。总是耶稣迄支是地界，敢是明明的土地，互你看会到的，互你踏会到的，互你感受会到的。伊毋是参涂骹，共款是乌色的。伊是无共款的色彩，就表示啥物？伊是靠信心来行，亲像彼得要行到海面共款，伊是靠信心来行。你若无信，无认捌你家己，毋知你信的是啥物，你就无法度踏着即条是地的道路来行上帝遐，你永远就袂到上帝遐。人若无信，袂当得到上帝的欢喜，也袂当称做义。人若无信，就袂当救家己脱离迄个黑暗的关系。你若信，你就家己挑战你所毋知，你家己做你所毋敢做，当然是讲做歹代志。人咧面对家己软弱时，上惊的第一步就是互人知影你咧软弱。人上无介意讲家己无够业所在互惊，人上无介意互人知影讲原来我即个缺点，人上无介意互人讲我倒毋好，遮毋好，迄毋好。人拢想要做完美的。做一个强人，做互人欣赏，哦，你若遮厉害遮强，总是人软弱，咱拢用迄个面具，甲伊伪装起来。信主第一步就是认捌你家己，甲你的面具摕落，
真是看你家己是啥物款的人，你的软弱伫倒落，你的惊吓伫倒落，你惊人搭的红线伫倒落，勇敢去面对你所惊的。主来毋是甲咱所有一切拢摕走，互咱直接就变做圣洁。主毋是来就拿直升机甲咱载，直接飞过迄个深天到伫上帝爱的路。主讲你信我，就分缀我，表示啥物？你靠你的骹行出来，毋是我甲你载，我头前带，你缀我行。咱敢有愿意真实来面对咱家己？咱若有法度面对咱家己，才有法度行伫即个信仰的路内，做一个信主的人。所以教会是一件信主的人的组织。虽讲逐个行路站都共款，有咧行较紧，有咧行较慢，有诶来足久啊，有诶拄仔才来，但是咱拢咧行即条路。只有信去行的人，才有咧行路。若无就像咱今日敬拜以诺所讲，你就是干那徛伫遐。你会无小无力，你会无要无紧，其实你毋是咧行，你是年纪变大尔，但是你依然徛伫原在的路。若你原本拢为头到尾拢徛伫共款迄步，你啥物拢无得着，安尼你要哪诚做囝儿孙的祝福？要哪领受信仰，诚做你的婚姻甲家庭的祝福？你若拢无行，你的祝福甲快乐要对倒，无法度。所以耶稣讲：你若信我，就爱跟对我，勇敢来面对恁家己。只有恁愿意对付恁家己，治死恁家己，恁才有法度行向日上。人只有面对家己，才有法度真实伫主的面前悔改认罪，讲主啊，我是一个重罪的人，求你来洁净我。我愿意悔改认罪，求你来洗净我，求你来帮助我，用你的宝血来掠查洗净我。求你救我倒转到上帝遐，就是真正互主拄着的，真正愿意来顺服认罪的，伊就会互主耶稣带伊到上帝遐。主嘛带你到伊面前，得着救赎的恩典，伊会带你到上帝遐，为着要安怎，互人甲上帝搁好。人若无法度倒转到上帝遐，你就无法度认你的老爸，想出你阳光的老爸，互你活命的老爸。互你有迄个圣洁的灵活的老爸，人只有倒转到上帝遐，才会当重新领受管理的权、做囝儿的权、阳光的权、得胜的权。人若倒转到上帝遐，人就会更加清楚知影伊活即个世界的意义、目标甲价值伫倒落。伊自然会当对上帝领受来，搁来行伊头前的路，行伊上帝爱伊行。伊真自然就会勇敢来面对，所以圣经讲叫咱爱离开迄个残忍的囡仔性情，变做是一个遮大人勇敢壮大。人若通过主到上帝面前，伊就要诚做一个长大人，因为安怎，伊就开始会知影家己的责任在倒，伊袂干那坐咧享受，讲我要爱这，我要爱迄，我嘛是会员，我嘛是朋友，或者我爱迄爱我，真正基督徒袂要求这。袂摕这，也袂去强调伊无。真正基督徒会讲，这我会当做，迄我有感动，这我会当。因为迄才是真正基督徒，有肩胛头，有责任感，有使命的基督徒。所以教会是一个要学习怎样有肩胛头，毋是要坐伫遮要求享受权利，要享受将来就是基督徒的机会。主讲，你若要跟对我，就派恁的实力价来跟对我。只有恁派恁的实力价，恁才会当得到祝福。所以，当耶稣带咱面对咱家己，咱家己愿意悔改认罪，愿意互圣神的光照的时阵，你就较无来追求真理。你会愿意读圣经，愿意祈祷，愿意互圣神来引带你。你的感动会流目屎，到伫你面对着上帝，你看到上帝怎样伊的疼来包容你。赦免你，即来你搁重新做伊的囝儿时，你会感动。以前你会才知影，原来我就是安尼。当一个人甲上帝面对面时阵，伊就完全接纳伊家己，接纳伊的面，接纳伊的身材，接纳伊的智慧，接纳伊的文书才情。伊袂参别人比，讲哦，迄个比我较巧，我来比伊较空一寡。
一个真正互上帝拄着最上帝遐尔，伊会感谢主讲，主啊，我感谢你，因为伊有即款的恩赐才情真好，通过伊的恩赐，我得到祝福。总是安那，我嘛有即款的恩赐才情，会当参与来分享，所以我的人生真好，因为有伊有我，好济济兄弟姊妹，大家参像一道菜共款，伊出即个，伊出即个，伊出即个，大家拢无相像，哇，你会真好食，别人嘛讲讲，哇，你的嘛袂歹。咱拢用即款互相接纳、互相肯定，也互相帮赞鼓励的信仰内面，找到咱家己生命价值甲意义。所以你看初代教会咧做任何的事工，圣经拢无特别记载讲分配某米人着去传饭，某米人去搬椅啊，某米人着收钱油涂骹，人也无记甲遮条。拢记啥物？讲要做啥物工作，代志着食；讲要创啥物代志着食，要安怎食？代志要食嘛是靠人食的，伊安怎食？敢有特别甲反映讲，某米人有咧去创啥物，某米人去创啥物？因免人叫呢，因拢知影因会晓做啥物。即个我会晓做的，我来去做；迄你会晓去做的，我袂甲你抢，你去做，因为我知你做比我较好。但人才伫因的感动真清楚知影因所徛的所在，因扮演的角色，互相伫神的内面正做合一的一体。我袂去抢你的，你嘛袂来抢我的；我袂嫌你的，你嘛袂嫌我的。因为只有相抢才会赢。你若知影你家己的定位伫倒，你就袂嫌别人的，你会安那真认真做你的。所以基督徒的合一，对于咱家己啊。对着互上帝充满，对着咱